到底阮的老爸，伊咧追求啥物？伊的人生到底上在意的是啥物？真侪人讲出无同款的看法。我感觉，我老爸咧追求的是一个公义的面子，公义的面子。我卖晒，阿顶伊读一段我的老爸九年前所写的日记，伊讲我真惊吓。当我站在主的面前的时候，不知主要怎么说我，就希望我会让主来欢喜。所以我想这是他们所追求的目标。当然对每一个人来说，到底对我的爸爸、我的老爸，他在你的心中有什么样的印象，点菜都不一样。有的人有很好，有的人点菜不好，有的人点菜没什么印象。但是上重要一点，就是伊是咧追求上帝的公义的冠冕里一个。所以，啥物叫做迄个美好的节，我已经节了。我心内咧想，到底咱的人生是咧节啥物？有时咱咧甲别人相节，有时咱甲咱别人节，但是这物件其实不是圣经里爱咱拍的相节。这个战争到底是咧节啥物？这个敌人到底是对的？我想来想去，我感觉这个敌人就是咱家己。咱家己爱这个，咱家己不爱这个，但是到底上帝派咱的是什么？所以，因为到这个时阵，我来分享这段圣经，其实也是我看见我的老爸，伊一直在努力在打拼的所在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到底咱的人生是咧种啥物？到底咱咧种啥物？等咱的人生结束的时，这物件拢放落来。但是主要来问，到底咱有完成吗？咱有赢过咱这个老我这个自我呀？第二，就是讲到。该走的路已经走尽，该走的路已经走完。我想你一个人的战争无同款，你的战争跟我的战争无同款，因为咱每一个人面对的是咱家己。但是第二点，你讲的这个走的路，其实咱每一个人无同款。我自细汉，因为我是阮老爸的孤囝，所以已经五万。我会当接伊个棒子，伊还顾迄个饲草条，伊厝来做事。但是偏偏上帝甲因带个路无同款，所以对伊来讲，伊真困难去接受讲我要走个路甲伊走个路无同款。事实上，每一个人个路拢无同款，无一条路是同款。因为咱人生每一个人，上帝对咱的呼召有两法，为人做这個，为人做那、這個，咱的中心最上帝所咱呼召来面子的。所以到后壁这个时阵，其实尾啊，我若淡薄仔敲电话转来，也是我若去美国转来的时候，我老爸拢甲我讲，你中心去做上帝爱你做的事，我会去做。所以我想。已经了解我走的路跟伊走的路有共款，所以兄弟姊妹，咱每一个人拢爱走到迄个终点来面对主。毋通咱还阁挂念啊，咱就当讲该走的路咱已经走尽。第三点，你讲着迄个着手的刀爱修了，我想这个手的刀应该是每一个人拢共款，因为。咱人生的道，咱救世的道，耶稣基督的真理，这是咱每一个基督徒拢爱修掉。所以，我唔知你叫我的老爸是啥物，现在有人叫伊，我共款叫老爸，还是有人叫伊阿公，有人叫伊阿祖，还是有人叫伊长老，甚至有人叫伊校长。甚至咱只较长辈叫伊阿兵啊，不管你甲伊生命有啥物款的关系，
你有陪伊走一段，也是陪伊走真久，也是你跟他交叉而过。但是每一个人拢爱走家己的路，家己的人生。所以我相信，你这个时阵，我咧笑脸伊的时，我感觉伊的心已经变烦忧，因为伫前礼拜五，应该是前礼拜那透早五点外，伊叫煮食，所以是伊伫困的中间叫煮食，所以伊无受苦，也无艰苦，无挣扎。透早我妈妈起来的时候，发现我爸爸妈妈在食安静，就发觉讲伊已经叫煮食，特别是前礼拜五。伊甲阮妈妈讲，讲耶稣要来甲我食咯。阮妈妈想讲伊咧讲笑，然后伊阁驶伊一台四轮的车来到新港，家己去剪头毛、去挂嘴手，用得真整齐。所以我想，伊的心准备要去见一位真重要的人，就是耶稣基督。最近姊妹，伫即个几十礼拜。阮的家族，阮这兄弟孙，阮有一个心志，就是无有哀伤，也无有艰苦，因为敢若亲像我去印尼，我要去美国，伊咧送我的是送伊的是感觉，伊咧去咱是来送另外老爸送机，送机，我已经到别个所在，伊迄个所在无较痛苦，无目屎。上我稳定，上我上个祝福，咱啊真感谢咱大家伫这个拜六的时，又愿花时间来到这个所在，毋盲咱每一个人，亲像即个圣经讲的，咱拢会通得到迄个公义的挽留，就是公义的主，是心怀日子所要赏赐予咱，那赏赐予我，也赏赐予伊呐。爱我伊天天的人，毋盲咱也袂怎话，有一天咱伫医院有间搁再相见，因为咱拢来毋盲，会通医治伊个，好相处。